会变成在下一行出现的，哦，所以这个 span 的话，哦，如果你要加的话，可能会有这些相关的问题发生，哦，那如果把这个 span 拿掉，哦，那把它及时，哦，这个超连接两个，哦，前面这个前面还要设超连接，哦，一样要设超连接。OK， 好，把它再及时一下。OK， 好，哦，这边那这个就不见了，哦，啊，那也是，哎，哦，这边加到这里来了，哦，也是把两个切割开来就对了，哦，这个地方，哦。所以特别注意就是说，如果说你要把这个地方这个后面前面跟后面的超连接要分开了，先把它取消掉。 OK， 好，类似像这样的方式，前面跟后面就是一定要是分开的一个那个超连接，它才可以有这个效果出来。 OK， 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各位再试试看好了，前面一个超连接，后面一个超连接。 OK， 这应该就可以分开，后面的 icon 其实可以再变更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刚刚还有提到，就是说如果要做出类似像这样子，就是有比如说最近大家就在封那个世足嘛，哈，应该大家都有在看嘛，昨天晚上那个什么意大利跟那个哥伦比亚，有没有？哥斯达黎加。对，哥斯达黎加，结果意大利居然输了，哦，还有，哎，好像今天早上我看到那个法国对瑞士，有没有？哇，因为法国太厉害了，哇，好像赢了很多球嘛，5-2，对不对？你都有在看吗？没有，今天吃饭的时候看。因为大家都在看那个世足，哦，一样的。那这里的话，哦，类似，就如果今天我要做出类似像这样的效果，一个球，所以这里的话一样，哦，你会发现项目符号在哪里？项目符号在外面这里，所以它这个项目一个项目符号呢，加一个图，加一个 H3。所以 H3 的话是标题，特别重要，这个地方是一个标题，标题的话在下面，所以做出来的话呢会有这个标题3的效果。另外的话呢底下还会有一个什么呢，一个这个字的效果。那这个字的效果特别注意，这个字的效果是我们额外加的，这个额外加意思就是说呢，我在我的 CSA 样式里面增加了一个类别，这个类别叫 detail， 这个 detail 其实就在这个地方，哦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注意到，在 head 上方，哦，加入一个这个 detail 的一个类别 ，CSA 类别，那里面的话我做。